你也想拥有这些独特的冰箱贴吗？一招教会你内嵌磁铁。打开 Bamboo Studio， 导入模型，选择模型，点击右键，添加副零件。根据吸铁尺寸，稍微放大一点副零件的尺寸，直径多留 0.4 毫米，高度多留 0.2 毫米，调整副零件位置，保证模型底部留出至少2层盖住副零件，以免发生变形。挪动复制的副零件到想要的位置，注意不要改变 Z 轴的高度。切片之后可以预览效果。此处就是放入磁铁的位置，在副零件封顶的前一层。点击右键选择暂停打印，将鼠标放在进度条上，可以看到暂停时间。开始打印。下期还想看什么打印小技巧？评论区留言吧。